53集。智子便垂目静坐，像是在沉思。程心知道，在几光年外的太空里，在三体舰队的飞船上，质子的控制者们正在紧张地商议。大约两分钟后，质子才抬起头来。您只能提一个问题，我只能做肯定、否定或不知道这三种回答。罗吉把茶碗慢慢地放下，但质子又抬起手阻止他马上开口说话。这是出于我的世界对您的尊敬，我说出的答案肯定是真实的，即使这个答案可能会对三体世界有害，但只能提一个问题，我也只能做三种简单的回答，请您在提问前慎重考虑。程心担忧地看着罗辑，后者却几乎没有停顿，果断地问道：我考虑好了，下面就是我的问题。如果从宇宙尺度的远距离观察时，三体世界呈现出了某种危险的特征，那么是否存在着某种安全的特征，或者叫安全声明，可以向宇宙表明一个文明是安全的，不会对其他世界构成任何威胁，进而避免黑暗森林大计。地球文明有办法向宇宙发出这样的安全声明吗？对这个问题，质子迟迟没有做出回答，又垂下了双眼，深思了起来。在程心的感觉中，这段时间长得惊人。每过一秒钟，他的信心就减退一分。最后，他几乎肯定质子的回答是没有，或者不知道。但质子突然抬起双眸，用明澈的双眼直视着罗辑。在此之前，他从来没有敢于正视过这个三体世界敬畏着的地球人。然后他回答了一个字，语气斩钉截铁：有。怎么做？程心脱口而出。质子把目光从罗辑身上移开，摇摇头，慢慢地给他们添上茶。再没有什么能告诉你们的了，真的没有了，永远没有了。茶道谈话给在等待中乞讨希望的人们伸出的那无数双手里放上了一点东西。
那就是有可能向宇宙发布避免黑暗森林打击的安全声明。时间之外的往事，节选。宇宙安全声明，孤独的行为艺术。茶道谈话发布后，所有人都在思考如何发布安全声明。上至世界科学院，下至小学生，都在冥思苦想，提出了无数的方案。全人类一起动脑，全力解决同一个具体问题，这在人类历史上还是第一次。人们很快发现，安全声明是一个越想越深的谜。所有的发布方案大致可分为两大类：声明派和自残派。声明派的设想很简单，就是向宇宙广播声明，宣布地球文明是安全的。这一派主要致力于研究声明的表达方式。不过，在大多数人看来，这个想法近乎弱智。不管表达方式多么的精妙，在这个冷酷的宇宙中，真会有人相信吗？况且，安全声明需要的是宇宙中的无数文明全部相信。所以，自残派占据了主流。他们的理论认为，安全声明的内容必须是真实的。这就意味着，声明包括说与做两部分，而做是重点。人类必须为在黑暗森林中的生存付出代价，把地球文明变成确实安全的文明。直白地说，就是文明的自残。大多数的自残方案都着眼于技术，主张人类主动退出太空时代和信息时代，建立一个低技术社会。比如19世纪末的电气和内燃机社会，甚至农耕社会。考虑到世界人口的急剧下降，这个方案是可行的。这样，安全声明就变成了低技术声明。自残派中甚至还出现了极端的想法，智力自残，即使用某种药物或脑科学技术来降低人类的智力，并在基因水平把这种低智力在遗传上固定下来，低技术社会自然就实现了。这种想法其实是走向了极端的技术自残，让大多数人厌恶，但仍然广为流行。按照这种设想，安全声明
就等于是弱智声明。还有许多其他的思潮，比如自我威慑派，主张建立某种自我威慑系统，一旦启动，便会脱离人类的控制。这个系统如果监测到人类的不安全行为，就启动毁灭机制。这是一场想象力的盛宴，无数的方案中，有的精巧，有的奇特，也有的像邪教般恐怖和邪恶。但是，所有这些方案都没抓住安全声明的实质。质子指出，黑暗森林打击的一个重要特点就是随意性。打击的发起者不会对目标进行近距离探测。在已经提出的所有方案中，人类只是在表演着没有观众的行为艺术。不管你做得多么诚心，除了自己以外，没人能看到。退一万步说，即使真有某些慈父般的文明对地球进行了近距离的探测，甚至还在地球和太阳系中安装类似于质子的长期监视系统，他们也只占宇宙中亿万文明的极小一部分。在大多数宇宙文明的眼中，太阳只是无数光年外的一个暗弱的光点儿，没有任何细节特征。这是宇宙黑暗森林状态的基本数学结构。曾经有过一个天真的时代，那时的科学家们相信能够通过远距离观测发现遥远的恒星系中存在的文明迹象，比如探测行星大气中的氧气、二氧化碳和水的吸收光谱，以及外星文明发出的电磁辐射等等，甚至还提出了戴森球迹象这类异想天开的猜测。现在知道，这是一个所有文明都在隐藏自己的宇宙。如果一个恒星系从远方观察没有任何的智慧迹象，可能是因为它真的处于蛮荒状态，也可能是那个星系中的文明已经成熟的标志。安全声明的实质是一种宇宙广播，需要所有的聆听者都相信它的内容。有一颗遥远的星星，是夜空中一个隐约可见的光点。所有随便望了他一眼的人都说，那颗星星是安全的。这就是宇宙安全声明。这是一件几乎不可能做到的事。还有一个让人百思不得其解的谜，为什么质子不告诉人类如何发布安全声明呢？中国史诗科幻三
三体正在播出。刘慈欣原著，清雪制播，企鹅 FM 出品。幸存的三体文明对人类进行技术封锁，这是完全可以理解的。宇宙广播以后，两个世界都面临着来自整个银河系甚至全宇宙的敌意，相互间都不再是对方的重大威胁，也无暇顾及彼此了。随着三体舰队在茫茫太空中渐行渐远，两个文明间的联系也渐渐变得细若游丝。但有一个事实，却是三体和地球人都永远不会忘记的。目前，所有这一切的根源，都在于三体世界。是他们首先对太阳系发起入侵，是他们试图灭绝人类，并几乎成功。如果地球人类在技术上取得了飞跃，复仇则将是不可避免的。最有可能的复仇对象，就是幸存的三体人可能找到的新家园。而这种复仇可能在地球文明被黑暗森林打击摧毁之前就能完成。但安全声明不同，如果这种声明能够使全宇宙都相信地球是安全的，那么地球对三体文明就也是安全的。这难道不正是三体世界希望看到的吗？尽管对发布真正的安全声明的途径没有任何线索，所有严肃的研究都只是进一步证明了它的不可能，但公众对尽快发布声明的愿望不可遏制。虽然大多数人都知道，已有的那些方案不能解决任何问题，但还是不断的有人进行着尝试。有一个欧洲的民间组织试图架设超大功率电波发射天线，想通过太阳的放大功能广播他们编制的安全声明，但很快就被警方制止了。太阳系中的所有水滴早在6年前就已经全部撤走，对太阳放大功能的封锁也已经解除，但这种发射还是很危险的，可能提前暴露地球文明的坐标。还有一个名为绿色拯救者的组织，在全球拥有几百万成员，主张人类通过退回农耕社会向宇宙发布安全声明。该组织中的2万多人又回到了澳大利亚，在这个大移民后重新变得空旷的大陆上，开始建立一个示范型农耕社会。绿色拯救者在澳大利亚的农耕生活被不间断的全球直播。这个时代已经找不到传统的农具了，
只好由赞助者为他们专门制造。澳大利亚的可耕地面积很少，全部用于种植昂贵的高档农作物。他们只好在政府指定的地块上自己开荒。不过，集体劳动只持续了不到一个星期，就没人再干了。这倒不是因为绿色拯救者的人懒惰，实际上，仅凭热情，他们也能维持一段时间的勤劳，而是因为现代人的身体素质已经发生了很大的变化。虽然在柔韧性和灵活性方面优于过去的人，却不再适合单调重复的体力劳动。更何况人力开荒在农业时代也是一项很繁重的劳动。于是，在绿色拯救者的领袖表达了对自己农民祖先的敬意之后，众人一哄而散。示范型农耕社会的事业不了了之。对安全声明的变态理解还引发了一些恶性恐怖事件，出现了一些主张降低人类智力的反智慧组织。其中的一个组织策划了一次大规模行动，在纽约的城中自来水系统中大量加入了一种名为神经元阻遏剂的药物。该药物能够对大脑产生永久性的伤害。好在发现及时，没有造成太大的伤害，只是导致纽约的供水系统瘫痪了几个小时。令人不解的是，这些反智慧组织却无一例外地要求自己保持高智慧，严禁组织成员示范性地使用降低智力的药物或其他技术手段，声称自己有责任做最后一批智慧人，以完成低智慧社会的建立并领导其运行。